需要调美颜吗？咱这需要瘦脸吗？不需要，大就让它大呗。欢迎 SK 哥，欢迎新波哥，欢迎大家，可能欢迎不过来啊，有点胖了。天空晴朗，白云流淌。我要不吃饭的话，如果我要是每天都不吃饭的话，那我肯定不会胖。那肯定不会胖。但是没有办法，为了活着，我肯定得吃饭。吃饭的话，就有可能会胖。河水弯弯，向着北方，流过我家乡。琴声悠扬，奶酒飘香。唱掉醉了时光，袅袅炊烟，没有听说过这样的一句话吗？胖胖的娘们最好看。欢迎花开花谢。真是爱恋旁那片土地，遥远北方，我心中天堂，一路长花都开放，天空纯净我家乡，看那雄鹰在蓝天上展开翅膀，一路长花。这小脸咋红嘟嘟呢？欢迎一五，欢迎，那还不是因为咱们直播间有人调侃我吗？一点都不胖。对，我跟你们说吧，其实我这属于正常的身高，正常的体重，我这属于健康体重，你懂什么啊？真是的。欢迎用户哥8241，欢迎。琴声悠扬，奶酒飘香，唱掉醉了时光，袅袅炊烟，洁白绽放。像我以前的高中英语老师。谢谢 HM 哥，谢谢。孩子可爱脸庞，那片土地遥远北方。咱们点点赞，咱们一起给小烟的直播间点点赞。双击屏幕，咱们双击屏幕给小烟的直播间点点赞啊。谢谢狼尾1314，谢谢我，谢谢生哥，谢谢胡昭刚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支持小烟的所有家人们，可能感谢不过来，回复不过来啊，实在是抱歉大家了。谢谢用户哥，谢谢生哥，谢谢花好月圆。